他心里就想说，好吧，那我就来恶搞一下好了，我就随便着色。他着色就用大量的鲜艳的颜色，然后颠覆你的视觉。他想说，这些缤纷的颜色就要刺伤你这个编辑的眼，让你觉得受不了，一定会推荐。大家好，我是型男老总林福义。各位朋友，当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被人欺负的时候，或认为这个社会非常暗黑的时候，你的心情会如何呢？很多人说那就是要忍下来啊，但是忍真的是一件好事吗？在市面上有非常多的书都是给我们心灵鸡汤，教我们要如何面对这样挫折。但是我今天要介绍一本跟过去我介绍的书风格不太一样的书。我今天介绍这本书是不是非常的花不溜丢，非常缤纷，然后这颜色让你看到眼睛都快要瞎掉。没有错，这本书标榜的就是这样的一个用色大胆的一个表现。我今天介绍这本书，书名叫《躲起来哭的你真是温柔》。这本书的作者是原田千秋。看这封面，看这个书名，我在想，大概就是一个日本非常知名的插画家的一个作品集结吧。但是我在看了之后，当然第一个你会发现原田千秋他的画风非常的特别，他的用色非常的大胆。为什么他会这样创作呢？待会我会一一告诉大家。另外你会发现，这不只是一本单纯的插画的作品集，里面呢还有原田千秋对于人性的暗黑，你受伤之后以及他成长历程，为什么他会创作出这样的风格，有非常简单的文章，让你在读来的时候觉得他说的好暗黑哦，但是你又突然觉得他这些暗黑的文字，最后你在心中呢，仿佛找到一个温暖的承接者，他说出了你的心声，而你在那些看似暗黑的文字背后，你将会感受到那种疗愈的力量。就是这一本书《躲起来哭的你真是温柔》，它很大的一个神奇效果。当人家欺负你的时候，你会怎么办？很多人说，那我就很大气。或者是有人说表现你的难过，但是难过，原田千秋说，如果我在别人前面难过，人家会觉得我没有用，所以呢，我只好在面前假装不难过。但我的不难过，并不是我真的不难过，而是我不想让人家看起来我是如此脆弱之人。你知道他的文字用这样的描述，你就会发现确实是蛮不一样的。那很多人会说，原田千秋他的画风为什么会这么缤纷？他的头发颜色不是我们正规以为就应该是黑色的，他有一些非常大胆颜色，皮肤也是。原田千秋说，他在20多岁的时候，终于接到了一个可以让他有收入的一个外包案子，就是画他的漫画。当时他的插画风格非常的鲜明，那时候他在想说，哇，有这样案子很好啊，可是呢，对方开给他的这个报酬非常低，他说根本就是一个国中生给他的零用钱吧，那怎么办？画漫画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情。他于是想到，好吧，我还有很多事做，我还有很多收入，我还要做很多的事情，那么我就弄一个简单的方法好了，那我就交出了黑白漫画。他想说不用着色，着色很麻烦，而且原田千秋觉得着色并不是他专长的，他就想说要交出黑白漫画就好了。结果交给编辑之后，编辑就说，天哪，怎么可以交出一个黑白漫画？现代人还有在看黑白漫画吗？大家要看是着色的彩色漫画。于是就要求原田千秋要着色了。所以呢，你就想看原田千秋对于这么低的一个报酬的包案，然后他还要着色，要花那么多时间，他怎么办？他心里就想说，好吧，那我就来恶搞一下好了，我就随便着色。他着色就用大量的鲜艳的颜色，然后颠覆你的视觉。他想说，这些缤纷的颜色就要刺伤你这个编辑的眼，让你觉得受不了，一定会推荐。最后他就可以不用着色。没想到他交出这些缤纷的这些色彩的这些漫画作品之后呢，编辑居然没有任何的表示，没有说要推荐哦。然后他的画也因为他的这些独特的着色风格呢，在网络上受到好评，形成原田千秋他插画的一个很大的亮点。原田先生说自己无意做这件事情，当时是百般不愿意哦，但是因为做这种有点恶搞破坏的这种非常刺激鲜的颜色之后，反而引发了大家注意。原田千秋的画风是如此而来。那原田千秋在这个他的作品里面，你会看到好像是很暗黑的，他里头有很多报复型的文字，但是你会觉得他也很认真的去想，
当你今天受到外头有很多小人构陷你，说你坏话，姐妹淘里面呢就有提到，其实人跟人的相处其实不过就是一般的人，即使是家人也是如此。袁年轻说在这本书里面特别描述到他的家庭成长背景，因为他的父母离婚之后他就跟妈妈住在一起，但是他觉得世界上最可怕就是亲情的勒索。很多人认为亲情的关系是一个特殊的家人关系，如果你不珍惜亲人的关系，那真的是浪费了，也不应该是把家人的关系当成无物。那也因为我们对家人的关系都觉得是亲情嘛，所以就要很多包容。他说他的妈妈跟他爸爸离婚之后跟妈妈住在一起，他妈妈常常看着他就说，哎，你长得就跟你老爸一模一样啊，哎，这个烂个性就跟你老爸一样，常常会有这样的话，让袁田千秋觉得为什么要承受这样情感上的一个伤害。但是他慢慢理解，即使是家人，不过就是不同的个体的结合而已，家人并不因为是亲情而变得很神圣。他觉得家人的关系也是人跟人之间相处，即使他的母亲，他也觉得他就是一般的个人，他不会因为他的母亲而觉得母亲应该非常神圣，对他非常包容温柔。当他理解之后，他也知道他的妈妈跟他说的话不过就是一般人，他可以选择听或不听，而不需要因为母亲或女儿这样的角色而造成心中的一种桎梏，一种捆绑。也因此之后他开始豁然开朗，可以开始跟他母亲交谈。当他不喜欢母亲说的那些话的时候，他就把他当成是一般人，他也开始因为这样的理解之后开始跟他的爸爸见面联络。他不再认为今天单亲的跟着母亲就应该跟父亲断绝关系。所以袁田千秋在这书上用他的绘画风格，用他简短的文字述说自己的故事，包括他成长历程，包括了他的用色为什么如此大胆。那我特别喜欢这本书是因为呢，他里头其实还是一个疗愈的目的。最后一章他讲到新的 OK 绷，我们的心受伤了要如何贴上这 OK 绷呢？他觉得啊，其实在人生的道路上你可以保留那种不原谅别人暗黑的报复心态，因为你的报复只有在自己的世界里面，你的心里怀恨着一个人，不原谅一个人，不希望他幸福，诅咒他其实一点都没关系，因为你心里的诅咒并不会对那个人带来任何的伤害。如果读者朋友你听到茶水间有人在说你小话，其实袁田千秋告诉我们，那些人真是可悲啊，因为他们的人生只能靠着说别人的小话而存活，真是悲哀的人生。当你这样念头的时候，你不觉得就得到一种报复的快感？那这本书你会觉得我怎么在介绍这种暗黑报复呢？可是这些话其实他说真正会报复别人的都是在自己一个人的角落，一如这个书名，躲在角落哭泣其实才是一个最勇敢最温柔的行为。我们常觉得不想要表现自己脆弱的一面，没有错，如果你做得到当然很好，但也不行的话你躲在角落哭泣那也是你很棒的一个权利，因为你不想说出来其实是一种强悍的表现。在这本书我为他下了一个定义，叫做给好孩子的坏心绘本。我们可能都是从小被教育要温良恭俭让的好孩子，这时候袁田千秋这一本坏心绘本会让你会心一笑之外，也找到了如何面对自己被人家伤害，如何面对承受那种痛苦，你可以找到一个自愈的方法。这就是这个礼拜福音要介绍给您的《躲起来哭的你真是温柔》。如果喜欢我说书，欢迎订阅《行男老总》，每个星期说书给你听。